大家好，这一集的情报站又来了啊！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些糯粉提出来的问题。第一个问题呢是微信网友光晨问的，他的04年的 E39的530啊，这两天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车子会有一个伴随着发动机转速的这样的一个异响，这个声音呢就是像那种切割机空转的那种声音一样，非常的刺耳。其实你说了这么明确，这个故障应该就是非常的明显了啊！这应该是我们的发动机的这个轮系出了问题，就是我们皮带上面绕着的那些轮子，比如说我们的发电机的轮子，比如说我们的皮带张紧轮，我们的那个舵轮或者其他的一些轮子啊，它的轴承坏掉了之后，就会发出这样比较刺耳的这种声音。另外呢，就是说有一种可能性啊，就是跟我们的发动机转速不太相关，但是跟我们发动机负荷比较有关的这种异响比较类似。但是因为发动机转速和发动机负荷，大家偶尔会搞混掉啊，两者往往都是转速越高，负荷可能也就越大啊，出现这种异响就会以为它也是跟我们的这个转速有关，但严格意义上，这个异响是跟我们的发动机负荷有关啊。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废气阀或者叫我们的油气分离器漏气的声音。还有就是类似的，就是我们的曲轴前油封漏气的这种声音，这两个地方漏气了，就会出现吹口哨的声音。如果说这个破的洞比较大啊，或者说里面有一些乱七八糟的像膜片呐、或者说是一些橡胶垫啊，在里面当当当当当的话，这个时候就会出现那种有点低沉沙哑。但这种东西就像我刚才讲的一大堆一样，它是跟我们的发动机负荷有关，它跟我们的进气的这种量是有关系的。跟其他糯粉分享一个，就是说光晨这一点做的比较好，就是说他对故障这种描述啊，区分的是非常的到位、精准的。就是这个故障是跟发动机转速相关，还是跟我们的发动机跟我们的车速有关？我们如果说对异响呀，或者是其他的故障症状有这样的一个区分，跟车速或者跟转速这样的一个区分，我们就很明确，这个故障是在变速箱之前还是在变速箱之后。如果是跟发动机转速有关，那肯定是在变速箱的之前；而如果是跟我们的车速有关，这就是在变速箱之后。比如说我们的驱动轴、我们的半轴、我们的轮毂轴承这些东西，啊，但是如果是变速箱有没有问题啊，这个就是另外一个话题了啊，我们再讨论。第二个问题是微信网友黄志勇问的，他想玩一玩2010款的那个末代的途锐啊，3.6的排量的，他想问一下这个车有没有什么坑啊？年薪50万够不够养他的？这年薪50万的因为玩坏了啊。那个末代款的那个上一代末代款的那个途锐呢，其实人气非常的旺啊。大概2、3年前的话，很多人其实想买那个时候的途锐，价格也比较的便宜。这个车子现在大概也就是10多万的样子，20万也普遍都不到。而它所用的这个3.6的发动机呢，其实是一款 VR6的发动机，性能在自然吸我觉得算是比较顶尖的水平了，而且总体来说稳定性还是不错的，满大街跑的那些236啊都是没什么问题的。它是后期版本啊，最后的其实做了很多的 debug 啊，该治的毛病基本上都治的差不多了。根据我们维修3.6啊，以及稍微早一点的3.2，还有就是后面的这个3.0这些 VR6的这个发动机啊。我们发现，其实它真正让你头疼的地方就一个，就是说它的气门室盖，它的气门室盖上面集成着那个废气阀，或者说油气分离啊，容易出现破损，那个有一个橡胶囊皮会出现破掉，这时候会漏一些新鲜空气进来。还有呢，就是它这个气门室盖总成本身啊，也是容易出这个问题的啊，有一些开裂啊，也是漏气进来，会导致我们的怠速不太稳，有可能还会出现口哨声。这种情况呢，只要把这个气门室盖总成换掉就可以了，维修成本大概在2000多啊，可能还要你做一个保养，所以说整个因为会有些机油的损失嘛，所以整个维修成本可能在3000块钱左右啊，并不是特别的多。但是换一个角度来说，毕竟是2010款的途锐了，而且这个车子配置那么高，身上装了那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故障这个东西啊，这个想躲可能都躲不掉。你可能会遇到很多的变速箱啊、底盘呀、我们的大灯漏水呀，或者减震器挂掉啊，这些毛病，做好心理准备就可以了啊，不需要有太多的这种担忧。这也都是里程长、年份长了的车子必然会有的，不途锐，其他的车子也都会有类似的毛病啊。换个角度来讲，就是说一款车子当年卖80、90万，现在卖18、9万，它肯定它是有原因的，对不对？这个肯定是在维修成本上让很多买家望而却步，所以它的行情就开始走低了。
下一个问题呢是微信网友 Sincere 问的啊，他的那个15款的E260呢有一个毛病，就是说这2天啊天气不算太冷也不算太热啊，这个开了空调之后呢，总是先出一会儿热风，然后才会出那个自然风。而夏天的时候呢，开空调也是先吹大概1分钟左右的这种热风，然后再吹凉风。他想问一下，这个是不是正常的现象？根据你的这个描述呢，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正常的现象啊。它是先把我们的风管里面的那个热空气给吹出来，吹出来之后呢，它后面那种正常温度的空气啊，才能够吹进来。如果你不开 AC 的话，所谓的正常就是我们的外部空气。如果说你开 AC 的话，就是我们制冷的这个冷空气啊，都是先热后冷，这个是正常的。再过几天啊，等天寒地冻了，你这时候再开空调，如果说你现在吹的是冷风，过一会儿才是热风，这个也是正常的。同样也是要把管子里面这些已经常温化的这种空气啊，把它吹出来。但如果说你开了空调之后，立刻就能吹出热风来，哎，这个才是真正出了故障。但是我觉得这个故障大家应该都会非常的喜欢。下面一个问题呢是微信网友老男孩问的，他的06年的宝马325啊，现在就是手动加减档啊不行了，问怎么修。这个其实是老款的宝马，就是 E90这一代，尤其是09年之前的，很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换挡开关这边出了问题，就是我们排挡杆啊下面的那个座底下实际上有一些线束开关，这个开关呢，它的线非常的细啊，容易断掉。如果断掉之后呢，轻的就像你这种加减档不能用，我们见过严重的 PRND 不能用啊，它到底面那个触点就不太灵光了。这个只要把它打开拆出来，打开，然后把里面的线束断掉的重新焊上，锈掉的或者说磨损严重的，我们给它打磨，甚至说塞个什么垫片进去啊，让它重新能从接触不良变成一个接触正常的一个状态，这个故障也就能修好了。这个不需要花太多的钱，但是挺费工的，所以工时费可能要给个几百块，而且对师傅的这个水平啊也是要求比较高的啊，所以要见多识广，但是难度倒不是特别的大。这个问题呢是微信网友 GP 问的啊，他的车子呢是 W212这一代的1250，他是在新加坡生活，所以说要买车牌啊，车子刚好明年6月就要满10年了啊，他问有没有必要再保留这个车，有没有必要在他身上再买一块车牌。你好颇县的诺粉啊，这个具体新加坡的车牌制度我不是特别的了解，但是我觉得你已经把这台车开了有10年的时间了。然后可能还要在上面再开个几年，再做一笔投资，这个其实是我不太推荐的。因为怎么说呢，人生在世也就几十年的时间，你一台车开10年已经是很长很长了。如果你再开个10年，或者说是7年8年的话，这个其实时间长的有点可怕啊。我建议你在有限的人生里面多体验几款车，可以尝试一下雷克萨斯，可以尝试一下特斯拉，都是非常不错的这种体验，跟原来的奔驰质感完全不一样。即便是你还是很喜欢德国车，我也建议你去开一开宝马呀，开一开奥迪，开一开保时捷啊，调调大还是有很多很多的不同的地方。这个就好比是旅游，你到了一个地方，觉得这个地方非常的合拍，自己非常的喜欢，然后你就在这边永远的住下来了啊，然后再也不了，这件事情还是挺觉得不可思议的啊。回到车子本身，你已经开了10年的时间啊，你问题里面说有9万公里。这个其实是一个比较长的这个里程数和比较长的这种年份了，即便是你养车比较仔细，现在车子没有出什么问题，也不代表明年的这个时候你的车子就不去修理厂啊，应该马上就会到一个需要你维修的这个高峰期了啊，可能出的这些故障很快就会让你的脑壳发胀啊，脑袋就爆炸掉了，直接让你崩溃。微信网友赤明问他的13款的 mini 1.6升的排量，现在跑了有4万公里。这台车呢，在变速箱2档以上，然后1500转以上的时候，深踩油门，车子会出现连续的这种抖动，就像缺缸失火了一样。问这个怎么办啊？这个如果是真的缺缸了的话，其实也是非常明确的。你深踩油门的这个时候，发动机负荷是比较大的。发动机负荷大的时候，如果出现缺缸的话，这个是我们的点火线圈出了问题，应该会有一个比较明确的故障码。虽然说现在是5、6年的车龄，然后4万公里的里程，点火线圈不应该出问题，但是保不齐自己的配件这个质量有问题呢，对不对？这个或者说这个车子之前换过点火线圈，换的这个点火线圈质量不是特别的好
都会有这种可能性。我们也接修过很多里程数很短的情况下就出现点火线圈失效的这种情况。另外一个呢，可能不是我们的点火系统出问题，也可能不是我们真的缺缸，而是我们发动机的抖动没有被遏制掉。因为我们的 mini 的 1.6它是一个横置的这样的一个结构，它有一根机脚呢是垂直于我们的曲轴方向，就是沿着车头的方向去伸出去的，在我们的发动机的上部，这根机脚的作用呢，就是拉住我们的发动机，在发动机出现比如说加减档呀，或者说加油门、收油门的时候，发动机会有一个摆动这个发动机负荷的变化导致发动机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摆动，这个摆动呢，其实就是靠这根沿着我们车前进方向垂直于我们曲轴方向的这根机脚来拉住它的。如果它坏掉的话，的确就会出现这个发动机这个晃动没有办法得到抑制，而且这根机脚它就是一个橡胶块，它的这个寿命还有它的这种耐操的这种性能，它跟下面的这两个机脚拖住我们发动机的这两个机脚还是有很大的这种差别的，比较容易坏。这个东西呢换一换的话，大概300-400块钱，如果你用副厂件的话，维修成本会更低一些。今天的最后一个问题是微信网友 Max 问的，他的问题比较长也比较复杂，所以我必须得拿着手机念一遍2010款的途观旗舰版开了有8万公里，之前在诺诺的店里换过油水分离器，现在在车子在发动的时候现在容易出现故障码，就是打火的时候伴随着叮的一声，而且全部的故障灯在仪表上全部都亮了，着车了之后故障灯就全部熄灭了有时候还会打不着火，需要挂空挡踩油门才能着车。积碳和正时链条都已经换过了目前有 OBD 的故障码，目前有4个第一个呢叫 P2188 气缸裂1裂燃油测量系统怠速时混合浓度过高，然后第二呢 P1698 转向柱电子设备这是转向柱上面的一个电子锁块的故障。第三呢就是有时候打不着火，仪表会显示驾驶辅助按键失效，过一会儿打火呢又可以正常着车。第四呢就是报这个蓄电池和交流发电机无信号或者是不通讯这个故障其实是比较狠的我们一个一个说，而且我们说的这个顺序呢符合我们这种逻辑上的这种顺序不是完全的按照你这个1、2、3、4来说的。首先呢就是我觉得你这个最关键的问题就是你转向柱的这个问题，转向柱上面的这个故障呢可能导致了你仪表亮故障灯，以及你偶尔出现启动失败的这个情况。你仪表上亮了这么多故障灯，可能并不是真有故障，或者说电子系统出问题，而只是很简单的，就我们的那个钥匙拧到我们叫2档，就是整个车上电，但是发动机没有启动。可能你的这个钥匙能拧到底，但是发动机并没有真正的启动，然后只是一个整个网关通电的这种状态，我们的所有的故障灯的确都亮起来。如果不亮的话，这个才是不正常的现象所以我建议你呢去重点检查一下这个转向柱的这个锁块或者说我们转向柱的这个模块，它里面应该有一些防盗的功能会有故障，但是至于怎么修，是更换还是维修，这个要根据拆解下来检查的这个结果来看。在一些大众的车龄比较老的这种车系上，包括奥迪的一些车，我们都遇到过类似的问题，但更多的呢是发动机拧下去一点反应都没有，钥匙拧下去一点反应都没有，或者说是我们的钥匙根本就拧不动这种是比较常见的。转向柱的这一块说完了，然后再来说一下那个蓄电池发电机无通讯蓄电池发电机呢，这个东西可能是线束上的一些问题，比如说接触不良，或者说我们的那个发电机上的调节器坏掉了。这个问题应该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仅仅是一些可能就是插头或者线束上的问题，非常的简单，你可以去修，或者说直接就把总成换掉。当然稳妥一点的话，你可以找另外一台车来做一个对调，来看看对调之后是不是就能解决这个问题。我们的发电机和蓄电池跟我们的车子通讯呢，用的是另总线 LIN 这个总线呢速度比较慢权限也比较低，是比较 low 的这种总线。它跟我们发动机上面的这个 PDCAM 还有我们防盗系统用的这个总线呢是不太一样的它不能越级访问，所以说不会有这种影响。所以我认为这个蓄电池和发电机的这个故障应该是独立的。最后我们来说一下混合气过浓的问题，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比较独立的故障。混合气过浓呢其实就俩第一个叫做气进少了，第二个叫做油喷多了。
因为你已经清理过积碳啊，也换过正时的这个链条，所以我觉得气进少了这种情况可能不太容易出现啊，更多的可能是这个油喷多了。油喷多了呢，首先要怀疑的就是我们的喷油嘴，可能喷油嘴上面啊这个喷孔上有一点破损啊，导致你有一些渗漏。这个渗漏呢，检查起来也比较的简单，就是说去看一下那个怠速一会儿之后，看一下这个车子那个火花塞上面有没有很多的这种燃油的这种痕迹啊，可以拿起来闻一闻有没有汽油味儿。如果有的话，可能就是我们的喷油嘴出了问题。当然了，你的那个高压油轨上面啊这些东西，比如说我们的高压油轨本身，或者说我们的这个回流阀，或者说我们的油压传感器，这些也有可能出现问题啊。当然，这个问题一般都伴随着故障码啊，所以说我觉得暂时可以排除，重点先怀疑一下我们的喷油嘴。好了，这一期的情报站就先这样。如果说你在用车、养车或者说选车方面有些问题的话，可以在我们的帖子底下留言啊。如果说你的这个问题非常有代表性的话，下一集我们就来跟大家分享。再见。